朋友们好，我是李医师。近期感染甲流的人越来越多，很多人呢都在咳嗽，而且喝药也不见好，还有一些朋友呢出现了心烦易怒、食欲不振的情况。所以今天呢，李医师和大家分享一个小果子——沙棘。别看它小小一颗，作用可非常大。第一，止咳润肺，解燥热。沙棘树生长在西北干旱贫瘠的地方，却有着营养价值丰富的果实。沙棘果性酸，有止咳化痰、润肺的作用。西北地区干燥，人们容易感染燥邪。我们常说就地取材，往往在最近的地方呀就有药方。所以呢，在干旱土地上生长的沙棘，刚好能够缓解燥热，滋润肺部。第二，健脾消食，强免疫。沙棘入脾经、胃经，可以健脾消食，对食欲不振、消化不良的朋友很有帮助。春天阳气上升，人们呢很容易燥，这时食欲就不太好，就可以试试这个小果子。而且沙棘中含有多种维生素和类黄酮的物质，可以帮助我们提高免疫力。第三，活血化瘀，调血脂。沙棘可以活血化瘀，帮助清理血液中的淤积，对心肺有很好的作用。同时，它能够帮助调节血脂，预防因高血脂而引起的疾病，对心脑血管有很好的调理作用。除此之外，沙棘含有多种维生素，尤其是维生素 C， 是普通水果的2到3倍。吃一颗它比吃苹果的维生素高很多。沙棘的吃法比较多，对于缓解咳嗽来说呢，直接选取新鲜的沙棘果食用就非常好，也可以榨汁喝。将100克左右的沙棘洗干净，然后用榨汁机或者手动捣烂成汁，可适当的放白砂糖或者蜂蜜中和味道。也可以用沙棘煮水喝。沙棘洗干净后放入冷水中煮，大约煮1个小时后，沙棘变软，然后放适量的白砂糖，搅拌均匀，就可以喝沙棘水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看完今天的内容，请帮李医师点赞分享，并点亮小铃铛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